我想这个蔡总统并不是没有办法，我想他也可以诉诸国际，特别以我们看这个 M503 事件，事实上是两岸在马总统时候的时候有多次的协商，那么同时呢，最后决定就是说那个 M503 路线可以南下，但是其他的三条线呢，像 W121、122、123，好，就暂时不去动它。那么现在中国大陆在没有跟台湾来协商的情况之下，就自行来启动这些航线，可以说是就是打破了双方的协商。那所以我们可以了解到这个也不算是说，如果是陆委会表示说暂缓对于这个航线的或者是说飞机的飞行，我觉得这也不是什么互相的恶性循环啦，这只是一个就是说可能对方就是中国大陆那边先打破协议在先。哦，是一个始作俑者。那么，另外就是说，在马英九总统时代，刚才蔡教授也说到，好像是比较缓和，两岸之间比较气氛良好。其实，我们如果仔细来思考一下，即便是现在蔡总统接受了九二共识，是不是情况就会好转呢？我看也不必然，因为可能只是可以让台湾的代表团呢参加一下 WHA 的。这个所谓的一个 observer，那么另外呢，观也察只员。是能够就是就一些外围的一些组织做一些比较无关痛痒的一些参与，所以我想对于其他的就是在台湾的国际组织或者区域组织的加强那甚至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好处。那同时来说，中国大陆在不久之前呢，把我们的两个邦交国像巴拿马跟另外一个圣多美普林斯比，那么也一再的威吓，所以难怪有外国的学者说是大国霸凌小国那么中国大陆欺负台湾作为一个上对下或者是一个大国欺负小国的做法就引起相当多的国际社会的瞩目跟关心我想这也是国际社会也已经充分感受到中国用一种强凌弱、重暴寡的方式，那这也是大家所亲眼目睹的。